通过核酸检测筛查，一些散发病例和无症状感染者被及时发现，并在第一时间上报，集中收治到定点医院，这对于我们控制疫情是非常有利的。同时，在没有出现症状前或者在症状较轻时及时收治，对患者的后期治疗康复也是非常关键的。随着核酸检测不断的推进，后期还会有一些散发的病例和无症状感染者被识别出来，这也符合早发现、早报告、早隔离、早治疗的要求，有助于我们在最短的时间内有效控制疫情。无症状感染者也具有一定的传染性，所以大家还是要注意做好个人的防护，不聚集、戴口罩、勤洗手，保持一米以上的安全社交距离，守护好自己的身体健康。